59岁资深艺人蔡圭以一口招牌的高亢娃娃音、爆炸头、鲜艳的衣着以及眼镜只戴一半的特殊造型，让人印象深刻。蔡圭去年出席大港开唱活动后，许久未公开露脸，近来他跟吕文婉一起上节目，昨二日吕文婉就在脸书晒出一张照片，照片中他与一名女子合照，并提问猜猜我旁边这位是，还提示我们都是数十年不变法那款哦，但底下网友都没人猜出。随后吕文婉在上传改造前的照片，大批网友立刻认出是蔡圭。原来蔡圭改造时将眼镜摘下，并将卷发改为滑顺直发，搭配空气短刘海，落差感超大，不少网友发现后全惊呼他的造型可塑性极高，完全认不出来。我又一出道就作怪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先天不良，后天不足。你哪里的？哪有？大家知道他那个腹腔演唱哦，哎呦，腹腔演唱大概无人能及的。我变换一下好吗？水准的一个，太可怕了，这水准太高了啦！讲真心话，这个是给音乐人听的。以前我们做工地秀的时候，对不对？哦，而且唱那个歌《暗壁之母》，暗壁给我好好，有个暗壁给我好，你不知道他主持的多棒。但唱那一首，我的脸会痛啊！要，我们可以帮你啊，宪哥，鱿鱼可以帮你，鱿鱼的掌力。这首歌是浪花节人生，浪花节人生，对，他真的是太厉害了，英文歌曲也会唱，日文也会唱。你知道我今天很开心吗？没事没事，可以跟他们一起表演，很棒呢。同根生呢，我以前如果唱起来很好听。对呀，我以前如果能够像他这样的话，我也不用作怪。你看，哎呦，我又一出道就作怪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先天不良，后天不足。你哪里的？哪有？你可爱，我跟你讲，你这是一种艺术的展现，很前卫啊，对不对？其实就当一个艺人应该要这样，我出来就是要异于常人，光鲜亮丽。要不普通人，人家看你干嘛？对呀，说的对啦，还是你们早先了解我，但其实是因为先天不良啦。今天哦，龟姐来到我们节目当中，你大家知道她那个腹腔演唱哦，哎呦，腹腔演唱大概无人能及的，她会赋予来一个 O Carol， 我变换一下好吗？